中国东北名菜锅包肉，口感酥脆，味型酸甜，做法十分讲究，火候调味必须恰到好处。跟我一起来学习这道菜的做法吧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五味的美食频道。做这道菜最好选择猪里脊肉，将里脊肉切成1公分厚的肉片，在家里做5公分左右大小就可以。使用刀将肉拍几下，增加面积的同时也便于入味，用清水清洗2遍，攥干水分，撒上少许底盐，腌制一下。制作1碗葱姜水，使用1个大碗，放入2把豌豆淀粉，加入小半碗食用油，轻轻抓匀。先加入50毫升温水，再加入碗中1半的葱姜水，将淀粉浆调至拉丝状。碗中放入30克左右的白糖，倒入100毫升的纯橙汁，将剩余的葱姜水倒入碗中，搅拌均匀，让糖充分溶解。小锅中倒入调好的料汁，慢慢搅动，熬煮一会儿。熬煮一会儿后，分多次加入淀粉水，加入淀粉水就慢慢搅动，熬煮成这样的粘稠度就可以了。锅中加入量大一些的食用油，5成油温慢慢下入裹好淀粉浆的肉片，火要小，油温控制好。稍微炸至定型就捞出，全部炸完，升高油温复炸1遍，大概炸至2分钟。部分表面出现褐色就可以了。好了，出锅装盘，口感酥脆，外酥里嫩，慢慢淋入熬好的酸甜酱汁，诱人的锅包肉就完成了。你学会了吗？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